好，这个芋头咸粥呢，它其实是糙米再加上芋头提供碳水化合物。我们都知道，我们在运动的过程当中呢，我们非常需要有足够的能量。好，所以它首先提供了这个足够的能量，但是只有糖可能会让运动展现哦，只能持续到这个前半段可能就能量用完了，所以呢，我们加了一点点鹅啊，提供优质蛋白质，又加了一点点五花肉丝，提供好油，让我们整个的运动展现是好的。